还没开呢，妈，你看嘛，回头客多，就是这种，主要是打个回头客。没有点看你这刷到作品了是吧？可以，上一个。只要鸡蛋管要香肠，5块。啊！对，还是5块。我慢一点。这锅有，咱们稍等一下啊。哎，不是，这锅没有下锅油。4个都是我俩给你放了，你赶紧走。好，好，你的6个哦。我要1个加鸡蛋。要1个加鸡蛋是吧？你是5个是吧？对，你的是要鸡蛋肠是吧？要辣不？好，这锅里没有了姐。正好这5个给你包了，然后剩下就他们那几盘了，就下一盘。来，好，你看呢？好，1个不要，其他都不要，可以。糖、鸡蛋，我得把鸡蛋盘给你盛出来。稍等，咱们在锅里烤热，马上出。咱们稍等一下，小孩、小朋友，稍等一下，我等会儿轮到你的时候，然后我再给你弄哈。对，也可以不要香肠。对，它是都不要什么？都不要肠是吧？都整上了是吧？好。我一直没有吃饱，现在都没见过。我从6块7两我都标着买了现在没见过。对，老客户都知道了。你好空啊！1个不要，4个要哈。啊？对，也是。我们昨天4个客户占了，我看50、60、70、80个币，4个客户占了80个币。哟，我都好像都给你弄上辣了，刚好我再给你弄一个。一个人吃20个。等会小朋友，我怕烫着你知道吧？一个人吃20个。来把这4个辣椒包。你那个6块的要辣不？要2个是吧？要了，好。好，那就11，那就11，一个不要长。对。下面这一锅还有几十秒。好，咱们稍等一下，可以离烤箱我还烫着你呢。不放音乐，刚开播。对，他们好像。那小朋友你往后退一点，然后我得干活，我还烫着你呢，等一下。来，小朋友等一下，插你1个不辣的，有，这锅有了，然后我这得插了1个不辣的。再等一下，小朋友，这锅有你的，进锅，但是我等一下把这这个放纸的没辣椒哈，我给你装个蛋白。好，慢走。我插你1个是不带肠的是吧？这个是正常6块的。好，你要辣，这个要辣不？好。我要一个啥也没有的。好，稍等一下。那没有多少钱？4块。咱们是您是要了7块的。好，5块的，来小哥这个，来慢走。要的其他的加辣条。好。你要一个7块的是吧？加辣条。好。来，好，久等了啊。好，哎呦，你那是要几块的？4块的，你啥也不要吗？那你不想加，那你就要一个，就这样给你包了啊。那我找你6块钱。来，你先拿着，然后我先找你钱。没有那么多问题，来6块，好。欢迎进入直播间的朋友们，咱们早上在营州桥路一路交叉口，今天没收到现金是吧？没有，就这个人换。好，让我看一下。收了个4块。单点就是直接给你个饼了，是这样吗？好。好，稍等一下，咱们那个是要辣椒不？好。来，上面有够啊，7块加辣椒。微信收款12元。咱们要2个是吧？2个几块的？
好，这玻璃全部烤的快吃过了。生菜来不？不要生菜。好，那嘛，这一会儿忙。不是我说，这个喝这个茶水太管用了。这是喝这个茶水和那个和那个药再加啥？拍一下。和那个药再加。生菜来讲，你好，好，刚出锅的都，没人不用再当一个给直播间的，他给直播间看的。来，美女，你要个6块的辣椒生菜要不要？好嘞，辣椒少放，好。支付宝调查路线。好好好，马上到。来，你找一烫哈，先不要忌口。好，那么，既然你摸着酱都摸到这上面来了，原来，哎呦，那放了好几个香，我得赶紧把这给弄开。你给大家他睡觉了吗？你给大家他中午来休息了哈。听着声音不像睡觉，那是干啥的声音？好，这会儿在哪？这会儿咱们在瀛洲桥路一路交叉口啊，瀛洲桥路一路交叉口，早上7点到9点半营业时间。好，有，好像多了5个6个。你要一个6块的是吧？要辣不？你要辣椒吗？好。微信收款6元。好。来，好了这个，接你在地上，这是它。还那饼，你要几个？好，辣椒要好。好，够不用等。妈，这早上真的是10秒拿一个饼。微信收款6元，微信收款6元。来，好。那2个6块的好，稍等一下。好。哎，你要辣椒不？还有1分多就出锅了，6个，你们它都有。好，好嘞。好，12元。好。1分多。那这早上太堵了，这车。微信收款6元。哦，好烫嘞！我看有人。微信收款6元。等会儿等。哦，等一下，我要把价格表给别人翻一下，稍等。好。啊，小鱼。打不了。哎，我包把这一锅行吗？来，我先，我机油都弄上了，然后我得赶紧，我有扔一下。好，哎，咱们刚刚是谁先来的？咱们是你是吧？你的是几块的？6块要辣不？哦对，还有他这2个得，来，没，过来还有，你那2个要辣不？好，没有，你稍等，是他的2个。好，没事，这都够，咱们一个，就是锅里马上还有6块出来，你这不要啊，这个。好。微信收款7元。你跟5人你没睡觉吗？那你干啥的？这一锅现在就进不了，那跟鸡蛋一块进来一盘。好，这个我没法给你点，你自己弄。你那要辣不？少了，好。下面该你的了吧？你那几个？不要辣椒，不要鸡蛋，要糖是吧？好，这个马上该出锅了。下面该咱们的了是吧？好，2个，一个要辣椒，一个不要辣椒。好，跟你的是几个？可以，够，都可以。哇，这2盘都，哎，等一下，没事，我2个找吧。这你要的几个？一个7块，要辣不？好，这个是不辣的，你先给他拿。再鸡蛋带糖6块钱。来放，放。哎，那个搁里嘞，走了吧？不等了，给家了呀。哎，这他的俩，这一个辣的，对。哦，还有一个不，还有一个不辣的是吧？
有的他们站后面，我看不出来谁先来，我只能看到前面的。好。6块，你着急不？6元，鸡蛋得等1分多，你如果要着急的话，我先给你换成培根，它也是6块。可以换成培根吧，这样你不用等。这个是这个，你看这个。好，你要辣椒不？对对对，你要辣不？要辣好。微信收款6元，我说了，这个是他的，然后就差他这个。我这先挂到你脖子上来。一个是吧？1分钟，1分钟鸡蛋马上出。嗯。13秋，这是在哪儿？这在英州桥洛邑路。这在哪儿？这在英州桥洛邑路。咱们导航搜这个龙利路第一家牛肉汤洛邑路店，咱们就搁英州桥下来这个路口。英州桥洛邑路啊。你走了，赶紧走。多弄一个，多弄一个放这。马上啊，30秒。好，马上10秒，可以了。不进，放上面。哦，冰得出去。辣椒要不要？好，生菜可以啊。好，拿走啊。你这个是辣椒要不要？生菜可以不？好，5块。几块姑娘？辣椒要不要？哎，好，慢走啊。等待原贴。好，慢走姑娘。在路西边，对，在路西边，十字路口这个，咱们搜这个龙利路第一家牛肉汤，咱们这个它龙利路第一家牛肉汤隔壁是上可有酒店，咱们就搁他家门口呢啊。路西，下来这个英州桥路西，路西边，路西边。你好，哪一个？6块的，辣椒要不要哥？要不要？生菜可以不？7块的啊，好。你好，6块的，要有几块的？没吃过，来，好了哥，方便点。那你先要个6块的试一下，辣椒要不要，姑娘？行行。好了，稍等。8块一个。好了，姑娘，放这儿了啊。哎。还可以。鸡蛋，这两块估计有点热，弄个盘点一下。嘿，没事，没事就没事。快点放鸡蛋啊！鸡蛋不够了。你好哥，好，几块嘞？辣椒要不要？少放点。生菜可以，哥。好嘞。好，拿走啊。鸡蛋。火车是第一，位置在哪儿？位置在英州桥洛邑路，兄弟。然后咱们导航过来的话，搜这个龙利路第一家牛肉汤洛邑路店。他们前边是一个上可有酒店，咱们就搁上可有酒店门口呢。这边这就是英州桥，然后这是洛邑路。咱们这边这就是龙利路第一家牛肉汤，这上可有酒店，咱们就搁他家门口呢啊。导航过来的话，就搜这个龙利路第一家牛肉汤洛邑路店。好，明白，说的够清楚。你好。6块，那儿加个表，6块鸡蛋肠的，然后7块的咱们是加培根的，8块肉排都有。都有，这有仨，刚烤出来的。你要几个？几块的？辣椒要不要？6块对。生菜可以哦。好嘞。
好，拿走，姑娘。要几块的？辣椒要不要？好嘞，一个要，一个不要。好嘞。我收不得孔。对，放纸这个有辣的啊。多少钱一个？6米哦。咱们基础的是长脆饼加个鸡蛋加个肠6米，兄弟。王国凯，他们就会会了。那行。6米一个，咱们基础的是6米一个，咱们这个是方便饼，上边是肉酱，抹一层肉酱，然后加个鸡蛋加个肠是6米。哎呀，我记得个小汽车行不过，我开着车来了，往那上电动车来。几块的？好，6块的吧？生菜可以吧？行。6块，来，刚出锅有点烫，慢点啊，有点烫。鸿鹄之志，大哥呀，这是，欢迎大哥。你好，好嘞，辣椒要不，帅哥？生菜可以不？好，来个嘛，来，慢走啊。老板，面饼要发酵吗？咱们是发酵的啊，面饼是要发酵的。发面饼容易消化，小孩子都可以吃啊。咱们家饼都是现做的，兄弟。发面饼，换主播了，对，换主播了。这个主播喝水去了又。在那会儿我怎么不知道？还有点加点灯一会儿。麻糊。肉有点嫩了，鸡蛋这个，好嫩哦。啊，我那杯子都是那样，都是那样弄的。我的杯子咋了？你好，辣椒。啥药酱？那行。生菜可以吧，姑娘？哎，好，好，吃了，慢走啊。挺想那回事的，往那跑放的，还挺不喝，还挺像真的嘞。我赢不？有8.40，有多少吗？还有多少？还有多少？我赢。嗯，差不多。够几个？妈呀！我一会儿开着车了，我让你回去了，你先回去，回去我再骑着车再出来取快递，拿生菜。开车在那儿不好听，我这只有1没有火。哥，接个火。哎呀，呵。我今天个火直接给人家给我个纸，我直接给拿出来，我问人家要不要了。今天是个好日子，可不嘛？刚才有结婚的，有礼车，好日子。我今天就拿了个大活，我今天就拿了个活，我今天啥都没带，我就这个 smoke 也是给人家要的，也是给人家要的。烤了，来一个6块的吧，辣椒要不要个？好嘞，6块，哎，6块。好，这听到了，我听到了，刚才过了，来的时候过了都看过。哎，好，慢走啊，放心。嗯，我得听到这路边来，刚开始过来了。你好，3个冰吗？3个，6块的吧？好，辣椒要不要？好嘞。生菜可以不？好，少放点。好。
稍等一会儿啊，下一个2分钟。你好，要个几块的？6块，1分钟啊，1分钟，你看要个几块的？好嘞，用烧了，赶紧。培根，不用，暂时不用，放鸡腿也多，5片，5、6片。好。没有，还有一个30秒。5分钟到，能行。5分钟，你要几个？你到了再给你包。好，没有，没走，稍等一会儿啊，一会儿我跟你说。好。哦，对，烫死我了。2块。没有凉的吧？你是？哎，好，辣椒少要。好嘞。还要3个。好，马上啊。辣椒少要。稍等啊。我来预定了啊。好。好。来，马上。我要3个这个尊享版的。尊享的。就加培根的那个。哦，好，马上啊。分就是这个吗？我不要1个。不要火腿肠，5块，辣椒嘞。稍要一点啊，稍微多放点。生菜可以不？可以，各自包一个，各包，提前预定了。好嘞。一个都来就成了。好。可以提前预定了。对。3个点，他不用预定。3个尊享的。好，马上。来5块的。尊享的培根不给。一个多辣2。好，下边能续上啊，咱们这包晚上边就出来。3个21是吧？对，一个多辣一个。啊。哎，好，马上啊哥。好。哎，好。生菜可以不？好。我要4个，我再付一个。能行。3个尊享1个普通的。好嘞。对啊，好。多辣的加籽了啊。对。好。好，慢走啊，哎，不客气。培根少，够了，下一锅炒。姑娘，4个7块的是吧？3个7块，1个6块。一个6块，3个一个6块，好了。辣椒，6块的辣椒。6块的要辣椒，就一个尊享的不要，其他的都要。好，尊享的一个不要。生菜都可以吧？哎，好。1个6块6。好，马上啊，马上。这一个6块的，单独给你包。好。好，马上。哎呦我去！有没有？有没有了？看着啊，3个7块。3个7块有一个不要辣椒啊。啊。里边这个姑娘，这个是6块的啊，然后这个是没辣椒的，7块的没辣椒放这儿了。对，这俩7块的单独包装的，装一起的这是正常辣的。你看，好，可以。再要俩是吧？再要俩几块的？再一个可以，哎好，2个啊，2个6块的，可以。2个5块的，不要啥？不要鸡蛋还是肠？啊？不要肠。好。不要肠。辣椒要不要？生菜可以啊。好，你是几个？好嘞，这个7块的，一个，然后后边这个，俩的是吧？对，俩5块的，一个7块的，7块辣椒要不要？这个？不要辣椒，不要生菜。好嘞。后边这个哥是一个是吧？好嘞，一个6块的啊。汤不放了啊。1分钟啊。啊？这再给你。对，要不要？1块钱是吧？好，然后后边这个。来。
先是谁的？先是他的。好，稍等一下1分多钟就好。欢迎进入直播间的朋友们啊，咱们早上在这个银州桥路一路交叉口。哎，你没接到活呀？我还劝你接活了嘞。我看着呢啊，因为他们问位置，我一直在直播间回复，只是说我不是用这个手机回复，你看不到，我用那个手机回复，他们能看到，你看不到。好，他的是几块的？好，好，6块的掉了，好，啊行，好，这次辣椒辣好，好的。对对对，晚上在丁尼斯那里，还有一个他在宁波桥一直往西2公里多。6块的要辣不？好嘞。我不起，我刚刚看到2斤多，肚子突然空了。我河南的酒是按照要开的药，可以。河南酒，咱们要辣不？这个6块啊。好好。好嘞，我。你这一会儿买生菜，你去哪路边买得到中，要不然再跑一趟麻烦。欢迎进入直播间的人啊，咱们现在在丁尼斯，不是在那个银州桥路一路交叉口啊，开源大道，舟山大道这边，银州桥路一路交叉口。你看我回复了，我一直在回复你看不到我的弹幕，因为我不是用这个手机回复，我用那个手机，我都是一个号嘛，所以说回复他们能看到，你看不到，我能看到他们。我走了，我拿了信息，好快我走了。那筷子那么多，我看他都挤得放不下来，那是只管拿，然后不管弄啥的，然后我全丢掉了。他谁可7点发？我刚看他7点发个4点多，你4点钟就行了。啊，4点多起来。你这厉害，你看我们家里的老板娘这4点多的备货，这都起来备货了，这4点多凌晨啊。好嘞，好，好嘞，好。忙死了。再个6块再加起来。多6块带鸡蛋，我再加一个，7块，要辣椒不？少放点好。6块一个，带鸡蛋带肠。好。现在刚烤出来不能忌口，要不然它会很软那一种，就跟你买包子一样的道理，不能瞎捂着它。你等会儿挤也行，啊，还很烫。你坐吧，你要一个6块的是吧？要辣不 ？OK， 1点点，然后我就给你蘸一点啊。你要不许你得2分钟，我给它泡好锅里，还有1分多就出了，很快。好，姐你给它递一下。你要一个6块的是吧？要辣不？好嘞，这个你要的也6块是吧？好嘞。妈，这一早上这辣椒油能飞一瓶。今天开直播开晚了，今天8点钟才开直播，因为是7点到8点都没停过，就一直在忙。然后7点到我们7点钟开始卖，直接卖到是快8点钟了，才刚停了2分钟，我就赶紧开直播，所以说晚开了1个小时。今天从7点忙到8点，然后8点之后开，然后快8点之后开直播到现在，然后也是一直不断，7点到8点就忙了，8点到9点也挺忙。哎，等一下。还有几个饼，就这一盘吗？最后一盘，那能卖完了9点钟才。没有，挨了一点热，没事。风车路，风车路。这个就剩一片了，你烤点也行。啊，这烤个几片就行。或者他们有人要这个，这个我忘了，你这个辣椒要一点，不要辣，好的。生菜来一点哈。主要你洗生菜碎的太多了，买的小的是吧？芯儿嘛，小颗。他买的是不是上面压大了，下面压小的？卖东西都这样，上下都是大的，中间是小的。不知道，你看一下，我也不知道。啊，对，6块。烤肠多2，对。OK， 你决定。要辣饼好，等会儿呗。你这俩要辣椒吧？好嘞。那个预定的拿走了是吧？那个客户对，就是2个，我给你报的是基础的2个6块的，因为你没有说要几块的，我都是正常是基础是6块，然后7、8、9、10，就是。在前面，你得去压前面。要2个，对。昨天你跟我说多辣多辣。你是真能吃辣呀，美女啊！我吃一点我都辣，妈呀！你这应该是我不能吃辣，是不是？我真的我尝了一下特别辣，这个有辣椒。你给我装一个1点。啊，这个没有。不行，我给你弄个纸吧。来啊，然后你说。给我装一个1点不放辣椒给孩子吃，然后给我装一个辣椒多的。好嘞。这1点辣椒都吃出来啊！来了。不行，我必须要跟你杠一下。来，你这样，然后你先拿手，然后我给你准备好籽了，你先拿手一尝，因为要不然你有可能真的就直接对，不是你就直接你。